去漏了一个人，他们至少3人。在你右边那个谢谢你的观察，掉。我要选择跟他们对枪。我不想逃了。加油！你说现在复活枪还有没有机会？好像应该过期了吧？这个圈儿应该是过期了，应该还有10来秒。手下好多。什么？啊这。